我爸很大，姑姑买房，他借了20万；二伯家翻修，他借了10万；表哥结婚，他借5万。可当我家需要5000块买冰箱时，我爸说他没钱了。妈妈催他去要钱，我爸却说，小林刚买了房，还要还贷款，二弟家都是农，翻修花了所有积蓄，哪来的钱还我们？志刚结婚，你怎么好意思上去催债？后来我爸从二市场搬回来个冰柜，可冰柜是个老古董，时不时就断电，所有的都放坏了。妈妈砸了冰柜，离婚了。我爸不理解，就因为个冰箱。妈妈冷着脸，对，就因为个冰箱。妈妈一擀面杖砸下去，古董冰柜彻底停止工作，熄了火。我没有被吓到，反是我爸被吓了一跳，茶杯的水洒了他一身。你发什么神经？好好的冰柜砸他干什么？妈妈没有解释，只说了2个字，离婚。我爸懵了，我哪招你惹你不痛快了？妈妈坐在沙发上没说话，她坚持要离婚，我爸扣着结婚证不给她。当着孩子，我再问你一次，你确定就因为我没有给你买冰箱要跟我闹离婚？妈妈无表情，没错，就因为个冰箱。我爸还是不理解，冰柜和冰箱有什么区别？我不是已经买了冰柜回来了吗？虽说是个老古董，但也能正常使。你为什么非得较这个真？妈妈不说话。我打开冰柜替妈妈解释，爸，你看冰箱里的肉都坏了。妈妈今天还打算给我做红烧肉吃，可这个古董时不时就断电，从昨晚断到今天早上，这么热的天，它什么都存不住。我爸还在做最后的抵抗，丝毫没有看出妈妈演的坚定。坏了你可以去买新鲜的啊，这个冰柜不好用你可以告诉我啊，我可以给你买新冰箱。我们10几年的婚姻，因为一个冰箱就破裂了，说出去不怕人笑话吗？他拿出手机，打开购物软件，我现在就下单新冰箱，我们不离婚，好吗？妈妈语气冷淡，我不需要了。他抬起头，伸出手，结婚证拿来，趁民政局还没下班，我们现在就去。我爸的手颤抖着，好，既然你这么不识抬举，离就离，你可别后悔，你带着孩子，可再找不到像我这样条件好、脾气好的人了。妈妈眼底都是失望。我爸拿上车钥匙，大力关上门，发泄自己的不满。他没有等妈妈，一脚油门扬长而去。妈妈淡定拿出手机，叫了车。2人去了一下午，赶在晚饭时间回到了家。爸爸一屁股坐在沙发上，我们有1个月的冷静期，我劝你好好想想，我欢迎你随时反悔。现在我饿了，给我做点饭吃。妈妈收拾行李的手顿住，她走过来，合上我的练习册，拉着我的手往外走。妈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好爷，我高兴地蹦起来，留我爸一人在原地尴尬。妈妈带我来了一家5星级餐厅，我从来没来过这种地方，一时局促地站在门口。妈妈，这家店是需要预约的吧？我们进得去吗？妈妈拍了拍我的肩膀，放心，我们有预约。我领导本来打算来这里吃饭，但突然临时有事来不了，他就送给我了。我原本是不准备来的，可看到你爸那样，不说了，我不能把你当我的情绪垃圾桶，我们进去吧。顺利进入餐厅，我和妈妈选择了靠窗的位置，看着菜单上各式各样的菜品，我咽了咽口水。我们家很少出去吃饭，因为我爸手里有点存款就会借出去，有的是亲戚，有的是同事朋友，多则几万10几万，少则几百几千，只要别人开口，我爸总是会借。为了省钱，妈妈总是在家做饭，也不允许我在外面吃。每次和朋友出去玩，我的零花钱总是最少的。刚准备开始点菜，就听到门口有些嘈杂。我转过头，看到爸爸在和服务生理论，凭什么不让我进去？我老婆儿女都在里面吃饭。服务生礼貌解释，抱歉先生，预约名单上没有您的名字，您不能进去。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？我说了我老婆女儿在里面。抱歉，您家人只预约了2个位置。我爸觉得和服务生说不通，开始大声喊我的名字。程淼，你怎么好意思在里面吃饭？你爸还在外面饿肚子呢。程淼，你给我出来。爸爸这样弄得我很尴尬，我求助地看向妈妈。只见妈妈叫来餐厅经理，低声说了什么，保安就将爸爸强制赶了出去。爸爸离开时，眼神幽怨地看着我。这顿饭终于可以安生吃下去。我知道这种饭店很贵，早已做好心理预期。可当账单放在桌上时，我还是被价格吓了一跳。我握紧手机，要是妈妈钱不够，我就拿出自己的压岁钱。但妈妈利索地付了5000块，没给我机会。我低声问妈妈，妈，咱们吃完这顿，以后的日子不过了吗？要知道，这5000块是妈妈用自己工资攒下来，准备买冰箱的钱。妈妈笑了，别担心，没了你爸，咱们以后的日子只会越过越好。明天我们就去取钱。我当时没有想明白妈妈说的是什么意思，毕竟我家早已没有什么存款。第2天来到姑姑家，我就都明白了。我们来要账。姑姑是家庭主妇，一敲门，她就笑着将我们迎了进去。嫂子，你怎么来了？她一边给我们倒水，一边打探来意。姑姑家的房子是近几年新买的，装修也是最时兴的，而我家还住着老破小，用着10几年前黄色的装修。妈妈摸了摸实木茶几，小玲，这茶几可不便宜吧？纯实木的，怎么也得上万呢。姑姑笑着挥手，哪有那么贵，也就9000多吧。果然还是贵的东西好。你家这房子地理位置也好，楼下就是地铁，当时全款压力不大吗？最主要是离学校近，全款180万，不，我们是贷款买的。她眼神一变，反应过来自己说漏了嘴，嫂子，你来到底是有什么事啊？姑姑和爸爸借钱时，我正好在家。
姑姑哭着说孩子上学需要学区房，她手里拿不出那么多钱付首付，只能来我家借钱。我爸大手一挥，借了20万。后来每次催债，姑姑都说自己家还在还房贷，压力太大，没钱还。可现在看来，她分明是在骗人，哪有什么房贷，只是拖着不想还钱罢了。真不知道这么明显的伎俩，我爸怎么这么久都没有发现。妈妈也没有再客套，直接开门见山道：我和你哥已经离婚，当初你们买房借的20万是我们夫妻共同财产，现在我来要回属于我的10万块。姑姑热情的脸一下子变了。妈妈还没说什么，姑姑就噼里啪啦一顿输出：什么你跟我哥离婚了，我哥他对你还不好吗？你让往东他绝不往西，你这是好日子过多了想过苦日子吗？你让程淼怎么办？他以后会因为是单亲家庭被婆家看不起的嫂子，你怎么这么自私啊？你都30多岁的人了，还跟小孩一样闹离婚，真是不怕别人笑话。妈妈伸出手，多说无用，还钱。见转移话题不管用，姑姑干脆开始狡辩：我们哪有钱，又要供孩子读书，又要还房贷，家里就我老公一个人上班赚钱，哪还有多余的钱还给你啊？再说了，这是我哥借给我的钱，又不是你借给我的，我凭什么还给你？要账也得是我哥来要。我妈冷哼一声：程建设被你拿捏得死死的，你以为我看不出来吗？每次要账你都哭着卖惨，他就不好意思再要。我不是在给程建设打抱不平，我现在只想要回我的10万块，你要是不还钱，我们就法院见。听到要起诉，姑姑更有底气了：那你去告我吧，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我借了你的钱吗？可当妈妈拿出欠条时，姑姑慌了：我哥不是说欠条早就销毁了吗？你好有心机，居然骗了我哥。欠条上明晃晃写着姑姑借了我爸妈20万。当时姑姑哭得像个泪人，为了借到钱，她还写了欠条，保证一定会还。我爸一看，把欠条扔在垃圾桶里，一家人说什么两家话，还写欠条，这不是跟我生分了吗？走，我现在就去银行取钱。我家攒了好久准备装修的钱，就这样被借给了姑姑。爸爸离开后，妈妈从垃圾桶把欠条捡出来，铺平收好。她压下情绪，一一联系已经预约好的装修师傅，取消预约，1天之内说了无数次抱歉。想到这，我对爸爸的失望又多了一分。姑姑还在数落我妈心机，说她蛇蝎心肠，说她猪狗不如。随着啪的一声，世界安静了。妈妈扬起手扇了姑姑一巴掌：你最好嘴巴放干净点。姑姑叫着说要报警。那正好，我也需要警察来评评理，等警察来了，这10万块钱你不还也得还，说不定还要加上利息。姑姑愣住了，思考片刻后，她开始哭着卖惨。妈妈拉着我往门外走：没了程建设，你于我而言就是个陌生人，我没义务听你诉苦。我给你3天时间，否则你就等着收法院的传票吧。刚打开门，就撞上气喘吁吁的爸爸。大概在我们要钱时，姑姑就给爸爸发了信息。他看了眼瘫坐在地上的姑姑，对妈妈兴师问罪：王丽，你怎么敢打我妹妹，还跑到她家里要钱？他扬起手，可妈妈先他一步，落下一个干脆利落的巴掌：程建设，我要的是我的钱，和你没关系。你要是敢碰我一个指头，我怎么也让你进去蹲几天。爸爸傻眼了：老婆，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真的好陌生。妈妈没有说话，绕过他，径直离开了。从姑姑家出来后，我们马不停蹄地去了表哥家。听说表哥结婚时给了表嫂8万8的彩礼，可其中5万块都是从我家借的。妈妈来要回属于她的2万5，表嫂听到后表情变得尴尬，她把表哥叫进卧室，两人不知说了什么。出来时，表嫂手里拿着厚厚一沓现金：姑姑，我不知道小智结婚跟你们借了钱，这是我们收来的礼金，一共5万块，你数数。表嫂戴着金丝眼镜，看起来就很高知的样子，而且还很明事理，却嫁给表哥了，我只觉得好可惜。妈妈数够2万5之后，把剩下的推了回去。我只拿属于我的部分，剩下的一半跟我没关系。但表嫂是个极好的人，她把剩下的微信转给了我爸。因为我们刚回到家，我爸就兴师问罪：王丽，你怎么好意思去小智家要钱的？你明明知道他们小两口刚刚结婚，你就上赶着去给人家添堵。现在好了吧，你一走小两口就吵了一架，要是他们俩闹离婚，你就是罪魁祸首。我妈冷哼一声：你们男人真是把推卸责任这一块玩明白了，他们离婚也只会是因为顾兰发现小智人品有问题，及时止损罢了。借钱结婚还瞒着老婆，怎么是觉着结了婚就能拿捏女方，就能把婚前债务变成夫妻共同债务吗？我也有些无语，爸，这么明显的道理我都能明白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我爸似乎被戳中了痛点，跳脚道：你在胡说什么？小智到处借钱不就是为了娶顾兰吗？你这些歪理都要把程淼教坏了。我不跟你们说了，小智那边还等着我去劝和呢。我爸又要去多管闲事了。小智表哥其实是我们一个远方亲戚，以前从不往来，只是顾兰在我们这工作，小智表哥为了追他才跟了过来。得知表哥来的那天，我爸直接把人带回了我家盛情接待，还把我的房间强行让给表哥住。妈妈出差回来后和我爸大吵一架，表哥才搬了出去。各家有个家的生活，就算别人家吵架闹离婚也跟我们没关系。我爸不是不明白这些道理，可他总是要去帮助别人，去给人家讲道理。他很享受这种好像自己什么都懂，别人很需要他的感觉。我爸总是爱多管闲事，他刚挂完电话就来我卧室给我布置任务：程淼，你刘叔叔家孩子马上升初3了，你去给他补补课，巩固一下基础。
我摘下正在听英语听力的耳机，爸，我不想去。刘叔叔的儿子学习不好，我爸总是要求我去给他补课。他说朋友之间就应该互相帮助。可我和刘叔叔的儿子并不是朋友，要帮助也是我爸去给他找补习机构。可我爸总是能想到捷径，就是找我。我马上也要升高3，这个暑假一直在复习高1高2的基础知识，我也很忙。听到我拒绝后，我爸不高兴了。你为什么不能帮人家呢？我已经答应人家了，你现在说不去，岂不是让我丢面子？我放下手中的笔，抬头看向我爸。爸，为了你的面子，我得重新复习初中的知识点，得给刘叔叔的儿子制定合理的学习计划，还要督促他做题。你知道这要花多少时间吗？这是你的承诺，可忙前忙后付出时间精力的人是我，被耽误学习的人是我。就像每次你叫朋友来家里聚餐，可在厨房做饭、洗碗、收拾瓜子皮、啤酒瓶的人永远是妈妈，你倒是喝完酒美美睡觉了。你不觉得哪里不对吗？以前我从来不会说这些，只是低着头应下，可换来的是永无止境的免费补课，甚至连路费都要我自己出。现在我不想做免费的家教了。我知道我爸听懂了，但他还在装不明白。我没觉得哪里不对，我看你就是跟你妈学坏了。我们离了婚以后，你必须跟着我过。我摇头拒绝。不可能的，爸爸，跟着你，我不仅要学习，还得帮你各种多管闲事的忙。跟着妈妈，我至少可以当一个无忧无虑的小孩，专心备战高考。我能拎得清。要是跟了我爸，我的时间会被他拿去用，去兑现他为了面子的各种承诺。我并不觉得自己是神童，能一边兼顾这些琐事，还能一边学习，考上好大学。所以，就算我爸抢我的抚养权，我也会坚定地走到妈妈身边。毕竟，腿长在我身上。拿到表哥还的钱后，妈妈带着我搬了出去，在我学校附近租了个房子。她上班，我就在家里认真复习。没有我爸打扰的日子，耳根子都变清净了。以前在家里，他总是会在我学习的时候要求我端茶、倒水、洗水果，我要是不做，他就故意发出很大的动静，打扰得我没法静下心学习。现在我用了1小时就做完了一套题，学习效率都大大提高了。在这期间，姑姑拒绝还钱，妈妈真的把她告上了法庭。这下姑姑不还也得还了。这天早晨，我妈去了老家跟二伯催债，她没告诉我，怕耽误我复习，买了最早的车票偷偷去的。但二伯一家不是善茬，我放心不下，还是跟了上去。我刚走到门口，就听到里面传来激烈的吵闹声。王丽，是不是大哥让你来的？他想要回这个房子，对吗？我告诉你，想都别想，这个房子就是我的，我爹我妈留给我的。我也没钱还给你5万块，你这是想要我们一家的命啊！伯娘哭喊，我上哪给你弄5万块钱啊？要不你还是杀我算了。家里乱成一团，二伯摆出防御姿势跟我妈对峙，伯娘坐在地上哭闹，小孩在一旁尖叫。我以为妈妈会败下阵来，不要这个钱了。眼看她落了下风，我正要冲进去帮她，可我没想到，平时柔弱的妈妈拿起砍柴的斧头架在二伯的头上。你们家的破房子我看不上，当初老人去世后，程建设说自己是老大，有义务照顾你，才把房子给了你，但这都跟我没有关系。你借了我们10万块，现在必须还我5万。这5万块你到底拿不拿？要是不拿，砰的一声，妈妈砍碎了旁边的玻璃。你就和这个玻璃下场一样。妈妈下手重了一些，二伯脖子上渗出鲜血。或许是妈妈凶狠的样子吓到了伯娘，她真怕妈妈做出什么事来。毕竟在他们看来，妈妈都能做出离婚这种被人戳脊梁骨的事。伯娘颤颤巍巍地从柜子最下面翻出一张卡，这卡里有5万块，是我们所有的钱了，你都拿走，别伤了程二，我们一家都指望着他活啊。妈妈无语，我要你的卡干什么？你现在就转账给我。伯娘又颤颤巍巍拿出手机转了账，钱到手，妈妈放下斧头，不再管早已吓晕过去的二伯，转身离开了。看到门口的我时，她吓了一跳。我什么都没说，紧紧握着妈妈控制不住颤抖的手。我知道妈妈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我们以后的日子能好过些。要是换做我爸，他说不定大男子主义上身，又得塞出去几万块。1个月冷静期到了后，妈妈坚持离婚，我爸拗不过他，只好同意。他们协商卖了唯一的老房子，卖了100万，爸妈各自拿了50万。妈妈拿着钱贷款在新开的楼盘买了一套2室1厅的房子，写了我的名字。他说不希望因为他们离婚而导致我过上一直搬家的日子。姑姑欠的10万块也还给了我们。妈妈不仅买了新冰箱，还买了洗碗机、扫地机等等电器。我们的生活质量比以前提升了不止1个等级。妈妈变得更努力了，公司有项目她都会积极参与，就算是去偏远的小国出差，她也主动报名。领导很看好她的这股子冲劲，开始重用她。妈妈的工作蒸蒸日上，仅用了不到半年就升为销售部小组长。而我也听到些爸爸的消息，他的那50万没保住，卖房的钱刚到手没几天，很快就被亲戚朋友瓜分干净了。姑姑说姑父马上要升职，想花点钱走走关系，一借就是20多万。我爸一听，利索的赚了钱。他说升职是好事，必须要支持。二伯说马上到秋天可以收麦子了，但家里缺一台收割机。我爸心疼二伯每天风吹日晒的种地，大手一挥，买了台3万块的收割机送给二伯。又听我妈要走了二伯家所有的钱，作为老大的他有义务帮助兄弟，所以借给二伯3万块。哦不，不能说是借，因为是我爸自愿赠与二伯3万块。
我爸的同事欠了银行很多钱，马上就要变成老赖，又从我爸手里借走10万。这个亲戚哭穷借一点，那个朋友急用借一点，最后我爸手里只剩2万块。为什么我知道的这么清楚呢？因为我爸在离婚后第一次找上妈妈，第一句话就是借钱。王丽，我知道你手里有钱。我发小刘强你还记得吗？他女儿得了白血病，正在医院躺着等救命钱。我手里只有2万块，已经转过去了，现在想来跟你借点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还你的。妈妈问你要借多少？我爸低着头，你有多少我就借多少。妈妈继续问，那这个钱算是你借的还是刘强借的？我爸愣了一下，不知道怎么回答。妈妈恨铁不成钢，我看你是得了失心疯了。先不说刘强会不会还这个钱，他和你至少10多年没联系过了吧？一联系张口就是借钱，你能不能动动脑子想想，这钱能借吗？借了还能要回来吗？你真当自己是观音菩萨转世，谁家的事都要管一管？程建设我和程淼因为你多管闲事吃了多少苦，你瞎眼看不到吗？我以为离了婚就能摆脱你，可你现在还厚着脸皮上门跟我要钱，非要我像你一样把50万房款全都败光你才甘心吗？你给我滚滚啊！离婚以来，妈妈第一次爆发了，她的巴掌和拳头劈头盖脸的向我爸砸去，试图把他赶出去。我想起以前每一次爸爸大发慈悲，觉得某个亲戚朋友可怜，就大手一挥将家里仅剩的存款全都借出去后，妈妈为了买到便宜的鱼，站在鱼摊前好几天，等那条鱼咽气。我为了省钱，每天中午只敢吃食堂最便宜的饭，点一道水煮菜就米饭。可我爸从来看不到这些，依旧在工资到账后大手大脚请朋友下馆子吃饭喝酒。想到这，我也开始赶我爸。我爸恼羞成怒，拿起鞋柜上的玻璃装饰砸在地上。王丽，你能不能别再闹了人命关天的时候，你在这里跟我耍脾气，计较以前的得失，你怎么心眼这么小？碎片飞溅，家里的猫吓得窜进沙发下面。我气不过，猛地推了一把我爸，将他推出门外。我爸一个趔趄，摔倒在地。我对着他大吼，别再来打扰我们，别盯着妈妈的钱不放，你没有使用权，妈妈已经跟你没有关系了。我狠狠关上门。我爸这才意识到，妈妈跟他离婚不是闹脾气，是来真的。他第一次感受到了恐慌。妈妈打扫好碎玻璃，又给小猫开了罐头安抚，心疼地看向我，抱歉啊淼淼，都怪妈妈今天非要把你叫回来，才让你看见这一幕。妈妈将我抱在怀里，我也轻抚着她的后背。我不怪妈妈，以后我还要继续保护妈妈。爸爸是个散财童子，不应该说是散财老登，他要怎么做都是他的事，我和妈妈只要关起门来过日子就好。可我没想到，我爸经过上次的事后突然转了性。那天周末，我正在家里写作业，突然听到敲门声，打开一看，竟是崭新的冰箱。送货师傅笑着说，这冰箱可贵了，至少要1万块。师傅让我让路，他好把冰箱搬进去。可我家已经有了新冰箱，也没听过妈妈重新再买一个。一问才知道，购买人是我爸。这时我爸给妈妈发来消息，小丽，冰箱收到了吧？小丽，我现在已经醒悟了，我知道以前自己做了很多错事，才导致我们婚姻关系破裂，但毕竟我们做了快20年的夫妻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好吗？我以后也绝对不再给任何人借钱，我也会努力赚钱，让我们的日子好起来。原来是知道错了，想开始追妻，但是一切都太晚了。妈妈看都没看新冰箱，砰地关上门。这不是我买的，请你退回去吧。顺便还拉黑了我爸的微信。联系不到妈妈后，我爸开始频繁出现在我家门口，美其名曰接送我上下学。可我已经高3，马上就要成年，根本不需要家常接送。但我爸依旧雷打不动，每天准时出现在门口。我看到他的车变成了一辆破旧的二手车，一问才知道，一个远房亲戚需要车撑面子，他就5万块卖给了别人，自己又买了这辆二手车。我一翻白眼，果然狗改不了吃屎。我爸每天赖在我家，以照顾我的名义来家里干活。那段时间，冰箱都被擦成了敏感肌。但一到饭点，妈妈就只做2人份的饭，把爸爸赶了出去。临走时，我爸说，他知道自己以前各种承诺给我带来了多大的烦恼，所以这次开饭馆的朋友要我寒假去帮工，他义正言辞地替我拒绝了。妈妈不领他的情，对孩子好，是你作为父亲应该做的，别拿来邀功。把我爸赶出门后，妈妈给我加了红烧肉，对我说，你爸对你好，你不用拒绝，也不用觉得尴尬，他对你好是天经地义的事，你不要有心理负担。我长出一口气，我一直担心我接受了我爸的好意，妈妈就会以为我背叛了他，站在了我爸那一边，所以我一直都小心翼翼地观察着妈妈的情绪，生怕她觉得不舒服。就算我爸给我买了最喜欢的明星周边，我也要假装不喜欢，拒绝。我爸每一次给我转账，我都退了回去，但没想到妈妈提前想到了这些，她给你钱，你也照单全收，毕竟跟什么过不去，都不能跟钱过不去啊。我咬下红烧肉，狠狠点头，我知道了。妈妈告诉我，她已经申请了国外的学校，等我上了大学，她就去出国深造。她所在的外贸公司毕竟规模较小，上升空间太狭窄，而她这个年龄没有很丰富的工作经验，是很难跳槽到大公司的。所以她决定出国，一边学习一边工作，积累经验。到时候就算爸爸想来上门求和，也找不到人。妈妈不愧是妈妈，她说人生要起航，多少岁都不嫌晚。我将这话牢牢记在心里。我爸依旧每天在门口等我，
我也不拒绝，坐上他的二手车，还能吃个丰盛的早饭。可突然某一天，他就消失了，再也没有来过。我不以为意，以为他只是放弃了。我和妈妈的日子终于清静了不少。可就在买的期房交付后，我们在那里见到了我爸。高考结束，妈妈给我买的房子交付了，我们委托了装修公司来装修。说实话，我都没认出来那是我爸。他穿着沾满水泥和灰尘的工衣，头发也被水泥染成了灰色。那时他在运水泥和沙子。听到我和妈妈的声音，他背过身去，害怕被我们认出来。可我们毕竟一起生活了10几年，我和妈妈一眼就认出了他。半年多没见，他居然沦落到了这样的地步。我和妈妈都很好奇，但谁都没有打断他的工作，继续和装修公司负责人说着装修细节。等工人们都下班后，我把我爸叫来了楼下的家常菜馆，点了几道简单的饭菜。我爸狼吞虎咽地吃完，喝了一大杯水后，准备点烟。看到妈妈皱起的眉头，他又把烟收了回去。妈妈是最讨厌烟味的。我爸娓娓道来了这半年他的经历。原来他突然消失，不是因为放弃了追妻，而是被请去派出所拘留了几天。这事还要从我爸的发小刘强说起。刘强得知我爸离婚卖了房，就想来借钱，但他来晚了，我爸的钱早已被亲戚朋友瓜分干净。等他来时，我爸手里只有2万块。刘强说自己的孩子得了白血病，躺在病床上等救命钱，说得声泪俱下。我爸这才跑来向妈妈借钱，当然被我们狠狠骂了一顿，赶了出去。但我爸这人喜欢多管闲事，不管自己的日子苦成什么样，吃了上顿，下顿还没有着落，也要去管别人的家事。刘强得知我爸没有钱后，提议我爸去贷款。我爸那段时间重心都放在我和妈妈身上，他想挽回婚姻，就不敢再给刘强借钱，更不敢贷款。但他同时又很担心刘强的孩子，这才被人钻了空子。某天，刘强说想到了快速筹钱的办法，为了救孩子，他愿意去银行贷款，但贷款金额太大，银行需要1个人做担保。我爸心想，做担保应该没什么，就拿上身份证去了。说到这，他灌了一口啤酒。我真傻，要是我一早听你的话，也不至于被刘强骗。小丽早就告诉过我，刘强这么多年不联系，突然一联系就是借钱，中间肯定有问题。但我总想着，大家都是发小，小时候光着屁股一起长大的，他能有多坏？我爸高估了人性，刘强骗我爸做了 AB 贷，简单来说就是用我爸的身份信息贷款，但钱进了刘强的账户。我爸莫名其妙就背上了几百万的贷款，刘强卷钱跑路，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我爸一时间受不了打击，每天喝酒度日，企图用酒精麻痹自己，逃避现实。可每月的还款信息和银行的催债电话，让他意识到自己躲不过去了。可他不管怎么还，这个钱就是还不完，利息也越来越多。最后，他被判定为失信人。公司得知后，开除了我爸。我爸顿时觉得天都塌了，他唯一的收入来源被切断，这贷款今生今世都还不完。一气之下，他砸了公司的电脑，最后就是被请去派出所，要求给公司赔偿。那时的我爸身上1毛钱都拿不出来，被拘留了几天。听到这，我有些害怕，毕竟我是他的孩子，他还不上钱，银行会不会找到我，让我还钱？我爸看出我的担忧，又灌了一口酒，说道：“我会想办法还钱，不会让这件事影响到你的。这是我做的孽，该我来还。”我问我爸：“你欠了这么多钱，怎么不想着去跟姑姑二伯他们把以前借出去的钱要回来呢？”我爸说他不是没要。得知被骗后，他第一时间找上姑姑，因为姑姑欠钱最多。可当他表明来意，姑姑不是哭就是赖着不给。在得知我爸欠了几百万后，姑姑更是直接把我爸推出门外，全家出门旅游躲着我爸，生怕我爸跟他们借钱。二伯一家也闹得厉害，要求跟我爸分家，以后我爸的事跟他们没有一丁点关系。我爸牙都咬碎了，当初爹妈去世，是我看你可怜没有房子，才把爹妈的老房子让给你，没有跟你争抢，也是我心疼你割麦子风吹日晒，花了3万块给你买收割机乘2，做人不能这么背信弃义啊。二伯一家连口水都没给我爸喝，连打带骂的把他赶出了村，还在村里传我爸的谣言，说他会挨家挨户上门借钱，吓得村里人都不敢替我爸说话，看到我爸像是看到了瘟神，一个个大门紧闭。而以前借过我爸钱的亲戚朋友，在听到我爸负债几百万后，纷纷拉黑了我爸，删除了联系方式。因为是失信人员，我爸只能干着苦力活，跟着工头四处打工。说着说着，我爸泪流满面。我以为我跟他们都是一家人，是可以两肋插刀的好朋友，可我错了，我错的太多了。小丽，我为我曾经做过的蠢事付出了巨大的代价。我现在知道，这世界上除了我去世的爹妈，只有你对我最好了。小丽，我们还能再复合吗？听到这，我对我爸的同情瞬间一扫而空。看着他，我突然觉得好害怕，害怕他像一只隐忍的地狱恶犬，瞅准时机后，将你拖入永无翻身之日的地狱。好在妈妈一向是清醒的，她拒绝了我爸。成建设，吃完这顿饭，我们就不会再有任何瓜葛。装修公司我也会换掉，你另谋出路吧。我爸低下头，没有再挽留。高考成绩出来后，我成功考上心仪的一所985院校，还把名字改成了王淼。同时，妈妈收到了国外学校的 offer。1个月后，我们一个奔向大学，一个奔向新生活。